陈义军议员、张志豪议员，好，我们民进党谢谢来了很多人哦。我们后面还看到的是我们时代力量、台湾维新、社会民主党、绿党的朋友，待会到台前我们看到的时候再跟大家打招呼哦。那我知道还有非常多的公民朋友是站在我们的政党队伍里面的，我们这个韩总的朋友也有到现场哦，我们工会代表也都到现场哦，非常的感谢。那我们现在现场大家帮我们一起举起你的手势，现在五万人，我们要一起喊着五大诉求，大家举起你的手，一起喊五大诉求，五大诉求，缺一不可。香港人加油，加油，香港人香港人加